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感觉我唇炎还没好。啊，那个我看到那个嘴里往外喷火，哎，往外喷火，地球上面很多地方在结血，结血，然后那个空中有个像虎麒麟模样的，在往下喷火，在往下喷火，在往下喷火它喷火的时候就像要呼吸嘛，要呼吸嘛，先要吸一口气然后再喷出来，喷出来的是带火的，吸进去是一个冷空气所以它这样吸进去冷空气，容易咳嗽容易咳嗽。完了，这吸进去气以后，再把它放出来，放出来是带火的，哇，嘴唇的一圈像烫伤的感觉是喷出来火有两个症状，一个症状是吸冷气进去咳嗽，另外一个症状喷出来的是气，这边就有火的带火的，所以那个咳嗽和陈炎嘴唇口腔一圈那个陈炎这是同一件事情同一件事情你说现在地上的积血越来越少了？现在地上的积血越来越少了。我看到现在我看到一个大的虎麒麟带着好多小的虎麒麟你说你们先回去吧。你们先回去吧。对，是对那个小的虎麒麟说，小的虎麒麟，听说要让他们先回去，他们准备要走了你说余下的事情我来完成吧。余下来的事情我来完成吧。说完这些以后，那个小的虎麒麟就不吸气了不吸很多气了然后也不喷气了，也不喷火了然后小的虎麒麟把集体走了集体走的时候，那个正常也走了然后那个大的虎麒麟他也没有拼命，因为那个地上血也化的差不多了嘛他就轻轻的最后吸了一口气不是太用力，吸了一口气把再喷出来一团火以后然后他的任务也完成了，也飞走了也飞走了飞走了是这么一个情况好，不为什么，我看到什么就说什么那就这样了好，再见了